国际篮联官宣杜丰收意外之喜，中国夺冠重燃希望，韩国高兴早了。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阿三。众所周知，最近呢亚洲杯的一个整体比赛是继续进行当中，在此前落下帷幕的第一场交战当中，大家非常的清楚了解到了中国队也是非常遗憾输给了韩国队，那么这一次也是爆冷了，让我们很多球迷相当受打击的。因为在过往的一个战绩来看呢，中国队面对韩国这个老对手，本身我们占据一定的优势，但是因为啊前段时间主力出了各种各样的一些问题呢，导致我们的实力出现很大的问题，所以最终才会遗憾呢输给了韩国队。而在这一次打败了中国队之后呢，那么韩国队在后续的比赛当中也是接二连三胜出，所以最终以小组第一的一个成绩呢提前进入了八强。而我们中国男篮在整体的一个成绩不是特别理想的一个情况之下呢，这一次啊有些球迷其实对于我们中国男篮接下来去争冠的一个旅程呢不是抱有太积极的一个看法。因为从目前来看的话，中国队既然说能够输给了韩国队，那么接下来是否也就意味着我们后续的整体成绩也不会特别理想了。那么从目前来看的话，其实大家的一个担忧呢是完全多余的。首先我们从目前来看呢，韩国队这一次虽然说是打败了我们，但是按照目前国际篮联官宣的一个规则来看呢，他和另外一个小组提前进入八强的澳大利亚呢是将分在这一次的上半区。如此一来也就意味着后续呢韩国队想要拿到更好的成绩，甚至争夺总冠军，他就必须在上半区胜出去打败澳大利亚。而韩国队想要打败澳大利亚呢，显然可能就是一个小概率的事件。毕竟呢澳大利亚是整个亚洲的一个非常厉害的第一的一个强敌，所以对于韩国队来说，这一次可能呢真的是有希望了会输给澳大利亚。而这一次一旦韩国队被淘汰之后呢，他们想要在这一次亚洲杯夺冠的一个梦想呢就会彻底泡汤了。而如此一来，那么这一次的话，那么中国队因为以小组第二的一个成绩呢是出现了，那么后续去面对印尼这场比赛，如果说我们能够胜出，接下来我们将会进入八强，分在下半区和日本呢等那些对手呢分在一起。那么这样一来，对于我们中国队来说，我们其实啊起码在决赛之前呢都不会遇到澳大利亚。如果我们在上半区能够接连把这些对手给打败，那么接下来中国队呢将能够在总决赛当中去面对澳大利亚，去争夺这一次的总冠军。所以可以说，随着这一次国际篮联官宣的最新一些分组以及整体的规则安排来看呢，其实对于杜锋而言可以说是一个意外的惊喜。我们本来以为中国队在这一次呢没有能够打败韩国，以小组第一的一个成绩出现，整体实力不是特别占优，但是从目前来看的话，其实也并不见得这个成绩呢就是一个坏的事情。因为最重要的，我们是现在呢提前在决赛之前呢避开了澳大利亚，那么后续我们只要解决了其他的强敌呢，我们起码呢能够大大的去提高我们这一次争夺冠军的希望。那么后续因为在此前世预赛当中，我们曾经是和澳大利亚有过两次交手，也曾经取得过非常大的优势，所以我们有理由相信一旦能够闯进总决赛，这一次我们有希望呢能够完成绝地反击，完成一场复仇之战。所以接下来呢，我们也希望中国男篮这一次啊能够好好把握这一次的机会，能够在后续随着我们的主力状态逐渐回归之后，打出更漂亮的成绩，争取挤进总决赛。而这一次其实对于韩国队来说呢，多少有一些高兴的太早，乐极生悲的感觉，也希望他们在后续在比赛当中能够取得更好的一个成绩，我们还希望能够和他们再一次交手来完成复仇呢。好了，本期视频就聊到这里，我们下期继续开心聊球，拜拜。